祖父的阁楼在我记忆里始终蒙着一层灰，那是栋民国时期的老洋房，木质楼梯踩上去总发出垂死病人般的呻吟。3楼的阁楼更是常年锁着，钥匙由祖父亲自保管。他去世那天，律师把串黄铜钥匙交到我手里时，金属表面还沾着些暗红的锈迹，像干涸的血痂。处理完祖父的后事，我花了整整3天才鼓起勇气爬上阁楼。7月的潮湿空气让木梯扶手蒙着层黏腻的水汽，每向上迈一步，霉味就浓重一分，混杂着陈旧纸张和某种难以名状的腥气。阁楼的地板铺着褪色的红漆，踩上去会发出令人牙酸的咯吱声。阳光透过积灰的老虎窗斜射进来，在地板上切割出明暗交错的光斑。那些漂浮在光柱里的尘埃，仿佛是凝固的时间碎片。角落里堆着10几个纸箱，最上面的箱子贴着泛黄的胶布，用毛笔写着民国36年。我蹲下身拆箱子时，指尖触到的第一本书是线装版的《聊斋志异》，封面的靛蓝色已经褪成灰调。翻动书页时，脆硬的纸页发出细碎的断裂声，像有人在耳边磨牙。当我摸到第3箱书时，指尖突然被什么东西硌了一下，那是本1953年版的《人体解剖学》，硬壳封面已经开裂。我翻开到第78页，关于手指骨骼的章节时，书页间突然滑落几样东西，不是书签，也不是便签，是指甲，大约7、8片，被整齐地叠放在一起。指甲的边缘参差不齐，有些地方还残留着暗红的痕迹，像是干涸的血迹。最让我毛骨悚然的是，其中一片指甲的根部还连着一小块带毛囊的皮肤，在昏暗的光线下泛着诡异的粉色。我像被火烫到般猛地甩开书本，那些指甲啪嗒掉在地板上，发出细碎而清脆的声响。其中一片滚到墙角，正好停在蜘蛛网的中央。几只蜘蛛突然疯狂地爬动起来，在指甲周围织出更密的网。阁楼里的温度仿佛骤降了好几度。我国紧衬衫蹲下身，想把那些指甲捡起来扔掉，可当我的手指快要触到它们时，最上面的那片指甲突然微微动了一下。不是风，也不是幻觉，它真的像活物般，以极其缓慢的速度翻转了半圈，露出下面带着血丝的断面。我踉跄着后退，后腰撞在堆叠的纸箱上，整箱书轰然倒塌。康熙字典砸在地板上裂开，书页间飘出一张泛黄的照片，年轻的祖父穿着黑色中山装，站在殡仪馆的门前，身后的停尸房窗户里隐约能看见几个白色的身影。我最终还是把那些指甲捡了起来，用祖父留下的宣纸小心翼翼地包了3层，塞进书桌最底层的抽屉，再用厚重的词典压住。做完这一切时，窗外的天已经全黑了，小区里的路灯不知为何全部熄灭，只有远处工地的探照灯偶尔扫过窗帘，在天花板上投下巨大的阴影。凌晨2点17分，我被一阵奇怪的声音吵醒，起初以为是老鼠，那种细碎而持续的沙沙声，像是什么东西在地板上缓慢地移动。但很快我就意识到不对，那声音带着某种规律，像是用指甲在木板上刮擦，沙沙沙沙。声音来自客厅，越来越清晰，仿佛就在门口。我猛地坐起身，
冷汗瞬间浸透了睡衣。床头柜上的水杯不知何时倒了，水渍在桌面上蔓延，形状竟像一只摊开的手掌。我摸到枕头下的瑞士军刀，捏着刀疤的手心全是汗。客厅的木地板是3年前新换的，按理说不会发出这种老旧的刮擦声，可当我贴在门后凝神细听时，那声音突然变了调，变成指甲划过玻璃的尖锐噪音，刺得耳膜生疼。谁？我壮着胆子喊了一声，声音在空荡的房间里发飘，抓挠声戛然而止，死寂持续了大约半分钟，然后门把手开始缓缓转动，我死死顶住门板，心脏狂跳的像要撞碎肋骨。门外没有任何呼吸声，只有一种粘稠的、潮湿的气息从门缝里渗进来，和阁楼里的霉味一模一样。不知过了多久，门外的动静消失了，我瘫坐在地上，直到天边泛起鱼肚白，才敢颤抖着打开房门。客厅的地板上散落着几片宣纸，正是我用来包裹指甲的那种。书桌的抽屉被完全拉开，里面的词典掉在地上，裂开一道长长的缝，那些指甲不见了。我疯了似的在屋里翻找，沙发垫下、厨房的橱柜，甚至冰箱的冷冻层，都没有他们的踪迹。直到阳光透过阳台的玻璃照进来，我才发现卧室的门板内侧贴着那些惨白的指甲，它们被排列成一个歪歪扭扭的字，笔画之间还沾着暗红的血渍。最下面那笔拖得很长，指甲的尖端深深嵌进门板的木纹里，像是有人用极大的力气刻上去的。第二天我请了假，决定把这件事弄清楚。祖父生前是市立医院的老中医，专攻针灸，可邻居们总说他身上有种说不出的怪异，尤其是每月农历13那天，他家的窗户总会拉上厚厚的黑布，整夜都亮着灯。我在祖父的书房找了整整一上午，终于在针灸大成的家业里发现了一个牛皮纸信封。信封上没有任何字迹，里面装着一沓泛黄的病历和几张黑白照片。病历的字迹是祖父的，记录着一个叫陈阿婆的病人情况。奇怪的是，所有病历都只记到每月13日，最后一页上画着个奇怪的符号，3只手指交叉在一起，指尖都滴着血。照片比阁楼里那张更令人不安，其中一张是祖父在解剖室的场景，他戴着橡胶手套，手里拿着一把手术刀，面前的金属托盘里放着什么东西，被白布盖着，只露出几个苍白的指尖。另一张照片的背景是火葬场的烟囱，祖父站在一堆灰烬前，手里捧着个黑色的陶罐，罐口飘着几缕青烟。最让我头皮发麻的是第3张，照片上有7个模糊的人影站在祖父家的院子里，月光照亮了他们的手，每个人都只有4根手指。我正对着照片出神，门铃突然响了，透过猫眼看到的是住在楼下的王老太，她的脸在门镜里显得格外扭曲，嘴角像是被人用线向上牵扯着。小伟啊，你祖父的东西收拾得怎么样了？王老太挤进门时，我注意到她的右手小指用纱布缠着，渗出血迹，还没弄完。有些旧书不知道该怎么处理。我不动声色地把照片塞进抽屉，书可不能随便扔啊。他突然压低声音，眼睛瞟向我的书桌。你祖父年轻时候在殡仪馆待过，那时候就有人看见他半夜在院子里烧指甲，
说是能驱邪。他的话卡在喉咙里，因为我的手机突然发出刺耳的震动声，屏幕上显示着一个陌生号码。点开信息后，一张照片弹了出来，那是祖父的遗照，但被人用红色的颜料涂改过。他紧闭的眼皮上多了2道交叉的血痕，像是被指甲硬生生抓出来的。王老太尖叫着后退，撞倒了门口的鞋架。他指着我的手机，嘴唇哆嗦着说不出话。缠在小指上的纱布脱落下来，露出一截光秃秃的指骨，伤口处还在渗着血珠。你的指甲……我盯着他的手，突然明白过来什么。每月13，王老太转身就跑，声音在楼道里回荡。他们要找其7根手指。我把自己反锁在家里，用胶带封死了所有门缝，但那些指甲还是回来了。就在当天下午3点13分，当时我正坐在沙发上看电视，屏幕里播放着午间新闻。突然，画面开始扭曲，主持人的脸变成了祖父的模样。他张开嘴，露出没有牙齿的牙床，从喉咙里发出呵呵的声响。紧接着，我感觉到沙发垫下有东西在动，伸手摸进去，指尖触到一片冰凉坚硬的物体。那些指甲不知何时钻进了沙发，而且比昨天更长了。最长的那片已经有3厘米，尖端泛着青黑色，像是淬了毒。我把所有指甲扫进一个铁皮饼干盒，拧紧盖子，再用铁链捆住。可当晚睡觉前，我听见铁链拖地的声音，盒子在地板上缓慢移动，停在卧室门口。盖子上的锁孔里正有一片指甲缓缓钻出来。第2天清晨，我发现铁皮盒被打开了，里面的指甲全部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一撮黑色的毛发，缠在铁链上，散发着浓烈的腥臭味。真正的恐怖是从那天晚上开始的。我在浴室刷牙时，看见镜子里的自己身后站着个模糊的人影，那人影的右手特别长，五指张开时，指尖几乎能碰到地板。当我猛地回头，却什么都没有，只有洗手池里的水在打着旋，水面上漂浮着几片指甲，那些指甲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生长。我把它们冲进下水道，可半小时后，它们又出现在冰箱的鸡蛋盒里，和鸡蛋混在一起，尖端刺破了蛋壳，蛋清里浮着血丝。最可怕的是，第4天夜里，我被一阵轻微的瘙痒弄醒，睁开眼时，发现有一片指甲正贴在我的手腕上，像片薄冰般随着脉搏微微起伏。我惊恐地甩手，指甲却像长了根似的粘在皮肤上，尖端已经刺破表皮，渗出血珠。灯光下，我看清那些指甲的根部都连着细小的肉丝，像是从活物的指头上刚剥下来的。它们在地板上缓慢地蠕动，聚成一小堆，互相摩擦着，发出细碎的声响，听起来像是在说话。暴雨在凌晨时分降临，雨点密集地砸在玻璃窗上。我躺在床上，听着窗外的雨声，突然意识到那不是雨声，混合在雨里的是无数指甲刮擦玻璃的声音。沙沙沙，成千上万片指甲覆盖了整个窗户，在玻璃上蠕动着，组成一张巨大的脸。那些指甲不断生长、分裂，尖端刺破玻璃，形成无数细小的孔洞。有什么东西顺着孔洞钻进来了。
冰凉地落在我的脸上。我摸到一片指甲，它正粘在我的眼皮上，根部的肉丝已经和我的皮肤连在一起。第7天夜里，我在祖父的床头柜暗格里找到一个上锁的木盒，钥匙就藏在《人体解剖学》第78页，夹在描述小指骨骼的插图旁边。盒子里只有一张泛黄的纸，上面是祖父用毛笔写的字迹，墨迹已经发黑。民国36年，与6人共入殡仪馆，鉴庭尸房第7具尸体，右手有7指，夜其指自断，附于5等指骨，每月13需限止血养之，否则后面的字迹被涂抹得看不清，只留下几个模糊的字，取7人指，方能。窗外突然响起雷鸣，浴室里的镜子被震得嗡嗡作响。我冲进去时，看见镜面上蒙着一层白雾，用手擦开后，一行血字缓缓浮现。第7根手指，祖父的右手一直戴着深色的皮手套，即使在最热的夏天也不摘下来。家人都以为是年轻时做针灸留下的疤痕，直到他入殓那天，我帮他整理仪容，才发现那手套下藏着的秘密。他的小指旁边还长着一节畸形的指骨，上面覆盖着一层薄薄的皮肤，像是发育不全的第7根手指。当时我只觉得怪异，现在终于明白那是什么。铁皮饼干盒突然在客厅炸开，铁链被扭成麻花状，那些指甲从河里涌出来，在地板上聚成一条蠕动的河流，朝着浴室的方向蔓延。我背靠着镜子，看着指甲越堆越高，形成一道惨白的墙。指甲堆里伸出无数根细小的肉丝，像藤蔓般朝着我的手指缠过来。镜子里的我，右手小指旁不知何时多出了个小小的凸起，皮肤下有什么东西正在蠕动生长。还我！声音从镜子里传来，不是我的声音，也不是祖父的，而是无数细碎的声音重叠在一起，像是7个人在同时说话。镜中的影像开始扭曲，祖父的脸从我的肩膀后探出来，他摘下手套，露出那节畸形的第7指。那根手指上没有指甲，只有7个血肉模糊的孔洞，每个孔洞里都伸出一片指甲，朝着我的脸刺过来。我感觉到右手小指旁的凸起越来越烫，皮肤被顶破，鲜血顺着指缝流下来。那些指甲停止了蠕动，纷纷转向我的右手，尖端朝着新长出的指骨弯曲，像是找到了归宿。最后一片指甲贴上我新长出的第7指时，镜子突然炸裂，碎片中我看见7个人影站在身后，每个人都举着右手，缺少小指的伤口在流血。王老太站在最左边，他的眼睛里没有瞳孔，只有不断生长的指甲。祖父站在中间，他的第7指上7片指甲终于凑齐了。推开老宅那扇厚重的木门时，铁锈摩擦的吱呀声像一把钝刀，在寂静的午后划开一道诡异的口子。阳光费力地穿过蒙着灰尘的玻璃窗，在地板上投下斑驳的光斑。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潮湿的霉味，混杂着旧木头特有的腐朽气息，还隐约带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类似檀香的古怪味道。祖父的讣告是3天前收到的，这个几乎没在我生命里留下过痕迹的老人，用这种方式将一栋老宅砸进了我的生活。我站在玄关，
指尖抚过剥落的墙皮，墙面上还留着模糊的年画残痕。画中侍女的脸已经被岁月侵蚀的只剩一团模糊的色块，却依旧固执地对着来人微笑。那笑容在昏暗的光线下显得有些僵硬和诡异。客厅正中央的太师椅上铺着暗红色的绒布，布料早已褪色发硬，上面沾着一些不知名的污渍，椅角积着厚厚的灰尘，似乎很久都没有人动过。而最显眼的是挂在北墙上的那面大镜子，镜子约莫1人高，边框是雕花的红木，藤蔓纹样缠绕交错，有些地方的漆已经剥落，露出底下暗沉的木色，仿佛是老人脸上的皱纹。镜面蒙着一层灰，像蒙着一层永远擦不干净的雾。我站在3米外，只能看到一个模糊的轮廓嵌在镜子里，那轮廓边缘似乎还在微微晃动。先打扫吧。我掏出手机看了眼时间，下午2点。老城区的信号时断时续，屏幕右上角的信号格跳得像颗不安分的心脏，时有时无。我从后备箱搬来扫帚和抹布，决定先从客厅开始收拾。扫地时扬起的灰尘在光柱里翻滚，呛得我不住咳嗽，喉咙里像卡了一团棉花。当我弯腰去扫沙发底下的积灰时，眼角的余光瞥见了镜子，镜中的人影也在弯腰，动作却有些僵硬，像个提线木偶，关节处转动得十分不自然。我直起身，镜子里的人也跟着直起来，只是慢了半拍，就像是信号延迟了一样，大概是光线问题。我揉了揉眼睛，试图将那诡异的一幕从脑海中驱散，继续低头干活，可心里却像是被什么东西堵住了，总觉得不太对劲。傍晚时分，夕阳的余晖透过窗户洒进客厅，给陈旧的家具镀上了一层金边。我靠在沙发上休息，手里捏着瓶矿泉水，瓶盖拧不开，我用牙咬着，用力一扯，啪的一声脆响，瓶盖应声而开。就在这时，我又下意识地看向了镜子，镜中的我正举着矿泉水瓶，嘴角却微微向上弯着，露出一个极淡的笑容，那笑容里带着一丝说不出的诡异。我愣住了，手里的矿泉水瓶差点脱手掉在地上。我明明是皱着眉用力的，脸上满是使劲的狰狞。什么时候笑了？我试探性地咧了咧嘴，想看看是不是自己看错了，可镜子里的人却依旧保持着那个诡异的笑容，没有任何变化，眼神也直勾勾的，没有一丝活人的光彩。一股寒意顺着脊椎爬上来，像一条冰冷的蛇，让我忍不住打了个寒战。我猛地别过头，不敢再看那面镜子，仿佛多看一眼就会被吸进去。当晚我没敢住在老宅，锁门时特意回头望了一眼，镜子在暮色中泛着冷光，像一只蛰伏的眼睛，静静地注视着我离开。那目光仿佛穿透了门板，一直跟随着我，走在空旷的老巷里，身后总像是有脚步声。我回头看了好几次，却什么也没有。第二天清晨，天刚蒙蒙亮，我带着工具箱来修理老宅的门窗。再次走进客厅时，那面镜子依旧挂在墙上，灰扑扑的镜面仿佛能吸走周围所有的光线，让周围的空气都比别处更冷一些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强迫自己忽略它，专注于手里的活计，可眼角的余光总是不自觉地飘向那个方向。安装门锁时，
我需要用螺丝刀拧紧螺丝。当我右手握着螺丝刀顺时针转动时，无意中抬眼看向镜子，镜中的人影正用左手握着螺丝刀，逆时针转动着，动作流畅，与我的动作完全相反。血液瞬间冲上头顶，又在下一秒冻结，我僵在原地，手里的螺丝刀也停住了转动。我看着镜子里的自己做出完全相反的动作，每一个关节的转动都透着说不出的诡异，就像是一个镜像世界里的人。螺丝刀从颤抖的手里滑落，当啷一声砸在水泥地上，在这寂静的老宅里显得格外刺耳。回音在客厅里荡了好几圈才消失，镜子里的人影停下了动作，缓缓抬起头，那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我，瞳孔里没有任何光彩，像两口深不见底的古井，漆黑一片，仿佛能将人的灵魂都吸进去。我猛地后退几步，后背撞在门框上，疼得我倒吸一口凉气，可心里的恐惧却远远盖过了身体的疼痛。肯定是太累了，我喃喃自语，像是在给自己打气，捡起地上的螺丝刀，却再也无法集中精神干活，脑子里全是镜子里那个诡异的影子。我环顾四周，找来一块厚重的黑布，踮起脚尖将镜子严严实实地盖住，布的边缘垂下来，遮住了雕花的木框，也遮住了那片令人心悸的冷光。做完这一切，我才感觉稍微安心了些，仿佛这样就能隔绝掉那些可怕的东西。那天我很早就离开了老宅，锁门时特意检查了3遍，确定黑布没有掉落，才1步3回头地走了。然而第3天早上，当我推开客厅门时，心脏骤然缩紧，像被一只无形的手攥住了。黑布掉在地上，被揉成一团，上面还沾着一些灰尘。那面镜子完好无损地挂在墙上，镜面似乎比昨天更亮了些，能清晰地映出我惊愕的脸，连我脸上的毛孔都看得一清二楚。我捡起地上的黑布，布料冰凉，像是刚从冰水里捞出来的，冻得我指尖发麻。我再次将镜子盖住，这次用绳子把布的4角牢牢系在镜框上，打了好几个死结，生怕又出什么意外。可到了下午，当我从楼上收拾完下来时，绳子被整齐地剪断，切口十分平滑，像是用剪刀精心裁剪过的。黑布依旧躺在地上，仿佛在嘲笑我的徒劳。恐惧像藤蔓一样缠绕住我的心脏，越收越紧，让我喘不过气来。我开始刻意避开那面镜子，走路时总是低着头，目光死死地盯着地面，吃饭时也背对着它，不敢有丝毫的对视。但我知道，它就在那里，像一个沉默的窥视者，无时无刻不在注视着我。我的一举一动都在他的监视之下，影子的动作越来越出格，越来越诡异。有一次，我对着手机屏幕看一个搞笑视频，笑得前仰后合，镜子里的人影却在哭，2行血泪顺着脸颊滑落，在下巴处汇成一滴，迟迟不肯落下。那悲伤的表情与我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还有一次，我打哈欠时，嘴巴张得大大的，镜中的自己突然张开嘴，露出2排尖利的牙齿，牙齿又黄又黑，参差不齐，喉咙里发出呵呵的怪响，像是野兽在低吼。我开始失眠，整夜地盯着天花板，眼睛干涩得发疼，却毫无睡意，耳边总像是有细碎的脚步声在走动。
从客厅到卧室，又从卧室到客厅，来来回回，永不停歇。有时我会突然惊醒，冷汗浸湿了睡衣，黏糊糊地贴在身上，十分难受。客厅里那面镜子的方向，似乎有微弱的光芒在闪烁，忽明忽暗，像鬼火一样。那天晚上，我终于看清了那恐怖的一幕。凌晨3点17分，我被一阵若有若无的低语声吵醒，声音很轻，像是有人贴着耳朵呼气，带着一股阴冷的气息，又像是无数根针在刺着耳膜，让我头皮发麻。我攥着被子，全身的肌肉都绷紧了，像一块坚硬的石头，眼睛死死地盯着卧室门，心脏在胸腔里狂跳，仿佛要冲破肋骨的束缚。门缝里透出一缕昏黄的光，不是灯光，更像是某种生物体内散发出来的灵光，带着一股腐朽的味道。那低语声越来越清晰，像是在念着某种古老的咒语，每个音节都透着说不出的诡异，绕来绕去，钻进我的耳朵里。我鼓起勇气，像做贼一样悄无声息地爬下床，脚踩在地板上，冰凉的触感从脚底传来。我蹑手蹑脚地走到门边，透过门缝向外望去，客厅里空无一人。那缕光来自墙上的镜子，镜子表面泛着一层淡淡的光晕，将周围照得朦朦胧胧。而镜中的人影，那个本该和我一模一样的影子，正缓缓地从镜子里走出来。他的动作很慢，像是在穿过一层粘稠的液体，每一动一寸都十分艰难。先是一只脚迈了出来，脚尖点在地板上，没有发出任何声音，像是踩在棉花上。接着是另一只脚，然后是身体，最后是整个头颅。他站在镜子前，背对着我，身形和我一般无二，却透着一股说不出的僵硬，像一具没有灵魂的尸体。我捂住嘴，强忍着才没叫出声来，指甲深深嵌进了掌心，传来一阵刺痛，冷汗顺着额角滑落，滴在地板上，在寂静中显得格外清晰。滴答滴答，每一声都像是敲在我的心上。影子开始在客厅里徘徊，脚步轻飘飘的，像一片羽毛，没有任何重量。他走到祖父的遗像前，遗像上的祖父穿着中山装，表情严肃。影子停留了片刻，然后伸出手，指尖轻轻拂过相框边缘，动作温柔的像是在抚摸爱人的脸颊。接着他又走到太师一旁，缓缓坐下，姿势和我昨天休息时一模一样，连手指的摆放位置都分毫不差。突然他转过头，对着卧室门的方向。虽然看不清他的脸，光线太暗了，只能看到一个模糊的轮廓，但我能感觉到他在笑，那种冰冷的带着恶意的笑容，像一把冰锥，刺得我浑身发冷，血液都快要凝固了。影子站起身，一步步走向镜子，然后像融化的冰块一样慢慢缩回了镜子里，身体的边缘变得模糊，最后完全消失。镜子表面的光晕渐渐散去，客厅又恢复了一片黑暗，伸手不见五指。我瘫坐在地上，后背已经被冷汗浸透，冰凉刺骨。直到天边泛起鱼肚白，第一缕阳光洒进老巷，我才敢从地上爬起来，连滚带爬地冲出了老宅，像是身后有恶鬼在追赶。
跑到巷口时，我气喘吁吁，双腿发软，差点摔倒在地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请了假，躲在自己的出租屋里，拉上厚厚的窗帘，把自己关在黑暗中。可我依旧摆脱不了那种被窥视的感觉。无论我走到哪里，都觉得有一双眼睛在盯着我。闭上眼睛，眼前就是那个从镜子里走出来的影子，捂住耳朵，耳边还是那诡异的低语声，挥之不去。老宅里的怪事传到了邻居耳朵里。住在隔壁的张老太拄着拐杖找到我，他的背驼得很厉害，像一张弓，浑浊的眼睛里满是担忧。后生仔，那房子邪门得很，你祖父在世时就不对劲，你可别大意啊。张老太告诉我，祖父年轻时是个木匠，手艺极好，在这一带小有名气。那面镜子就是他亲手做的，花了整整3个月的时间。后来不知发生了什么，大概是50多岁的时候，祖父的性格变得越来越孤僻，整天把自己关在老宅里，对着镜子说话，有时哭，有时笑，像个疯子。有好几次，我半夜起夜，看到你祖父家的灯亮着，昏昏黄黄的，他就站在镜子前，一动不动，像个木桩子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镜子，一看就是大半夜。张老太叹了口气，深深地皱起了眉头。我劝过他，让他出来晒晒太阳，跟街坊邻居聊聊天，可他只是嘿嘿笑，说镜子里有人陪他，不用我们管。现在想想，那时候他的笑容就很不对劲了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一个可怕的念头在脑海中浮现，像一颗种子，迅速生根发芽。祖父是不是被镜子里的东西控制了？当天晚上，我拿着一把锤子回到了老宅，我要砸了那面镜子，彻底结束这一切，不能再让它害人了。我的心里既害怕又愤怒，害怕那诡异的影子，愤怒它搅得我不得安宁。客厅里静悄悄的，只有我的呼吸声在回荡，粗重而急促。镜子挂在墙上，在月光的映照下，泛着一层惨白的光，像死人的脸。我举起锤子，双手因为用力而微微颤抖，一步步走向它，每一步都像是踩在刀尖上。就在这时，镜子里的人影动了，他没有像往常一样模仿我的动作，而是缓缓地抬起头，露出了一张和我一模一样的脸。不对，那张脸上的眼睛是空洞的，像2个黑洞，深不见底，嘴角挂着一丝诡异的笑容，笑容越来越大，几乎咧到了耳根。你来了。影子开口说话了，声音和我的一模一样，却带着一种不属于活人的冰冷，像是从冰窖里传出来的，没有丝毫温度。我浑身一震，锤子从手中滑落，哐当一声掉在地上，在寂静的客厅里发出巨大的声响。你是谁？我的声音在发抖，像秋风中的落叶，连我自己都几乎听不清。影子笑了，笑声在空旷的客厅里回荡，刺耳又诡异，像是无数根针在扎我的耳朵。我是你啊，或者说，我是你祖父留给你的礼物，一份独一无二的礼物。他从镜子里走了出来，一步步向我逼近，每走一步，地面上就留下一个淡淡的黑影，那黑影在蠕动，
像是有生命一样。你祖父把他的一部分灵魂封在了镜子里，他太孤独了，一辈子没结婚，没儿没女，就只有这面镜子陪着他，他需要有人陪他。现在他走了，轮到你了，你是他唯一的亲人。我吓得连连后退，后背撞在墙上，退无可退。冰冷的墙壁让我打了个寒战。影子伸出手，冰凉的指尖触碰到我的脸颊，那触感像是一块冰。我感觉自己的体温正在迅速流失，血液都快要冻结了。别害怕，影子的笑容越来越大，露出了里面又黄又黑的牙齿。很快，你就会和我一样，永远留在这里了，不会再孤独了，我们会永远在一起。我看着他那张和我一模一样的脸，突然明白了祖父晚年的孤独和疯狂。他不是在对着镜子自言自语，他是在和镜子里的影子交流，或者说是在被影子折磨。而现在，这个影子要吞噬我，让我成为他新的宿主，重复祖父的命运。绝望中，我看到了掉在地上的锤子，求生的本能让我爆发出最后的力气。我猛地弯腰捡起锤子，用尽全身力气，狠狠地砸向镜子。砰的一声巨响，镜子应声而碎，无数块碎片散落一地，像天上的星星。每一块碎片里都映出一个小小的人影，那些人影都在对着我笑，笑得狰狞而诡异，密密麻麻的，看得我眼花缭乱。我瘫坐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地喘着气，胸口剧烈起伏，像一个破旧的风箱。镜子碎了，一切都结束了，我终于可以摆脱这可怕的梦魇了。我心里这样想着，脸上露出了疲惫的笑容。就在我以为噩梦终于醒来时，我看到了自己的影子，它投射在地板上，在月光的映照下，缓缓地抬起头，露出了一个和镜子里的影子一模一样的笑容。那笑容里充满了冰冷的恶意。我的心脏骤然停止了跳动，全身的血液仿佛在这一刻凝固了。原来他早就已经出来了，他已经附在了我的身上。